大家好，欢迎来到大卫观点。今天是美西时间11月24号。今天对于投资英伟达股票的朋友们啊，是惊心动魄的一天，直接跌了3%呐。川普的关税政策实际上已经改变了部分美国人的饮食习惯，这儿你能相信吗？有一位美国意义上的爱国者，他在自己的国土上是否像电影里那样受到政府的追杀？今天呢，开始我们的午间要闻国际纵览。第一件事啊，还是跟你聊聊英伟达股票今天跌了3%。这种王者级别的具有垄断性质的芯片企业，它为什么跌啊？你猜对了，它迎来一个强劲的竞争者。根据 NBC 新闻的报道，现在谷歌啊终于冒泡了，它自研的芯片在某些性能上能够替代英伟达最先进的芯片了。接下来啊，人家不会再采购英伟达的芯片了。英伟达呀，痛失大客户之一，这种痛失可能是长期性的。不光如此，如果说谷歌的芯片在市场上取得良好的进展，它也可以往外卖啊。客户现在变成了竞争者，说明在科技领域的王者，它有可能是短暂的。第二件事呢，是彭博社的报道，不光英伟达的王者地位不保，像人工智能的霸主 OpenAI 就是 ChatGPT， 它今天也受到了挑战，挑战者仍然是谷歌。谷歌推出它的 Gemini 人工智能生成软件。这两个呢，我比较了一下，也综合了一些网络上人们的测评，我跟你说说他们两个的区别是什么。如果你讲快呀，谷歌这个产品是直接碾压 ChatGPT 的。我作为这个 ChatGPT 的资深用户，而且还是付费用户啊，我深有体会。有时候你问的问题比较深了以后啊，你得等，有时候等呢10来秒，它才能给你出答案，说明它在拼命的寻找，或者是说它的芯片算力或者它承载的用户量让它不堪重负。你必须得等。如果你让它生成一个图片的话，有时候你得等1个小时，这还是付费用户啊。但是呢，到了谷歌这儿那就是丝滑的。你问任何的问题，因为谷歌它是和其他的搜索引擎是整合的，所以几乎做到无缝对接，秒回。你问什么，马上就能给你出答案，我一次都没有等过，那是丝滑的很呐。另外一点你明显感觉到它在输出多媒体的产品，比如你让我生成一个图片、一段视频，也都是秒生成，而且感觉明显是文科生给你的产品，它有温度、有灵感。如果说你让 ChatGPT 给你搜成个图你明显感觉这样太生硬，这可能是理科生的作品。目前看 ChatGPT 的王者位置已然不保了，接下来可能是两强争霸，过一段时间也可能有其他产品再冒起来。总结一句话，在现在的 AI 时代王者地位能维持半年就不错了，很有可能被其他的友商今天还是合作伙伴呢，明天他就是竞争对手。所以说，投资英伟达股票或者谷歌股票的人们呢，你要接受这种新常态，一天跌个3%、5%这可能是常事儿。第二呢，我们说一下这个老川的关税根据福克斯，这个是右媒的报道并且结合了华盛顿邮报，共和党有一位长期的捐款者叫泰森食品，这个公司非常厉害，只要生活在美国，你必然和他打交道，因为他是美国的牛肉加工巨头之一。这家企业的老板常年给共和党捐款，而且和共和党的这个召集人关系很深。但最近川普的关税政策让他们苦不堪言，
以至于老川的关税政策打在自己脸上了，接下来啊可能就不会给他捐款了，因为这家公司啊亏了。我看了一下最新的报道，他在内布加斯拉州有一家工厂关了，这家工厂可了不得了，他每天屠宰的牛是5000头，我看了一下数据啊，占美国每天屠宰量的5%，也就是美国人每天要吃掉10万头牛，这一家工厂就占了5%，你说这影响有多大？那你要问这家企业经营好好的，美国人又爱吃牛，为什么关了？不光这个工厂关了，他在德州的另外一家工厂已经有2班倒啊，变成1班倒了。为什么呀？卖不出去。在这儿呢，还是从根儿上给你解决啊。凡是什么鸡生蛋，蛋生鸡啊，咱必须往根儿上倒。川普向全球的贸易伙伴加征了关税啊，导致民众的生活成本是直线上升。这个上升它不光是吃的、用的、日用品、汽油，包括其他能源它都涨。凡是生活在美国的都是深有体会的。最近的各大民调，人们对川普的不满普遍集中在你承诺的那个降低通胀，那简直就是那个什么放屁了，根本就没降下去呀，而且是越来越高。所以说这些红脖子农业州也感受到了压力。所以说当人们生活品质下降的时候，那自然就是要省钱。那省钱往哪省？最简单的就是把原来容易吃的好吃的变成替代品，用咱们中国人俗称的叫做平替，就是那小笼包不吃了，现在改吃大米饭了啊，一个意思。美国人向来喜欢吃牛肉，你甭管穷的富的他都吃啊，因为它便宜啊，而且又有营养。但是最近由于牛肉价格涨了20-30%，还是美国本土牛肉涨了这么多，所以导致老百姓开始改变自己的饮食习惯，把原来吃牛肉改成吃那种2合1的肉，就是把猪肉和牛肉掺在一块儿，搅个肉馅吃了。你说那能是一个味儿吗？所以说关税结结实实给老川来了一个反噬。那你说除了美国民众不吃，销量下降之外，那奶农、牛农啊也在抱怨，那就是老川第2个政策，他在打击所谓的非法移民，但是在国土安全部的执行过程中呢，他就扩大化了，他看你感觉呢，甭管你是不是非法，你只要说西班牙语就会成为抓捕的这种目标。这个很多新闻咱以前都说过了，所以导致很多西班牙语的农场主的工人们不敢上班了。这牛它不是机器人放的，它是人放的，包括这么那个种草啊，整个的产业链、牛圈的这个清洁呀，你说红脖子能去给你出那牛粪味吗？他才不干呢。所以这基本都是老莫在干，或者南美的人干。现在他不敢干了，导致人工唰就上来了，那牛肉就更贵了，更没人买了。所以关税政策和国内的移民政策的双重承压，导致人们吃不起牛肉了，或者说减少牛肉的采购量。第二，农场主他也不干了，我宁可把这农场关了，导致的结果就是泰森食品每天这5000头牛杀不了了，没这么多牛。所以老川他能否改变自己的既定政策呢？我们进一步观察吧。第3个还是老川给我们贡献了一个大新闻。在这儿呢，我们必须说，美国人心目中，你无论是保守派还是自由派，甭管左中右，对于爱国者他通常都有一个概念，就是你为这个国家流过血流过汗，做出过贡献。其中有一个人，他的经历是独一无二的，22岁本科毕业，进入美国海军作为战斗机飞行员，后来又获得美国海军学院的研究生学位。他参加过数次战争，驾驶过50多种机型，他是战斗机中的王者。他有一次在海湾战争执行轰炸任务期间，
导弹就在他的战斗机旁边爆炸，战斗机受伤，他大难不死又飞回来。所以他呢，在美国人眼里是一个美国英雄、爱国者，100%的爱国者。直到2018年以前，他没有任何党派，直到2018年他加入了民主党。现在他是担任亚利桑那州的参议员。美国现任参议员也就100个啊。人们眼中的爱国者，后来又上天担任宇航员，他受到了川普政府对他的压迫。这种爱国者，这种英雄，怎么在自己的国家受到了伤害呢？最近我看了一下 NBC 的新闻，他接受记者的专访，那就是前一段时间在11月19号，他联合了5位曾经在军中服役的参议员、众议员，录制了一个影片。这个影片就一个主题，号召美国的军人不要服从非法的命令。这个必须说清楚啊，他并没有说煽动叛乱，是不要服从非法的命令。在这儿有根据吗？有。一个是美国宪法，我看了一下军人誓词，他第一句就是我某某某在此庄严宣誓，我遵守美利坚合众国宪法，后边就是某某某。第一句话就是遵守美利坚合众国宪法。第二呢，1950年通过的美国军事统一法典，它在第72条有个规定，军人可以不服从非法的命令。如果他服从了还要承担责任呢，还要接受审判。所以说军人服从命令必须是合法的，不合法的他有权不服从，这个是明明白白。现在都过去了70多年，你像1950年就通过这法律，但是他这个视频发出来以后呢，受到了川普总统非议，他给他们贴上一个大标签，叫做你们居然想要煽动叛乱，我发出去的命令全都是合法的。而且他让那个国防部长海克塞斯要召回这个已经退役多年的军人，因为他在服役的时候是海军上校。那这个小海部长肯定他要照办呢，可能要发起这个美国英雄的调查。在这儿我的感慨就是，我们以前看的电影有很多英雄，美国英雄受到自己政府内部坏蛋的追杀迫害。你看现实中有时候比电影要更加曲折和真实。咱们看的不是大片，而是这个见证美国的历史。那我们就看看这个履历上100%的爱国者是否在川普政府期间受到伤害。这个电影咱们共同来见证。好，第4件事，我们还是讲一下老川贡献的新闻。前段时间他指示司法部长要对他的政敌进行逐一的司法打击，也就是他经常讲的，他反对的叫司法武器化。没想到他第2次入主白宫以后这招玩的最灵的，他远远超过其他的总统。因为他提到要把以前任的科米 FBI 局长要进行调查，最好让他进去。但问题是他自己任命的检察官今天被联邦法官认为程序非法，就是你这个检察官本身就不合法，所以导致这个案子被撤销了。你看司法部长、检察官程序你自己都不合法，还怎么站在法庭上去指控其他人呢？所以有时候现实生活中可能比电影更精彩。那接下来呢？那接下来不会死刑的，他一定会再任命其他的检察官继续对科米进行起诉。那咱们就持续关注。最后一条，我们看了一下《纽约时报》中文版的报道，中国的国家主席习近平和川普来一次通话。这次双方讲的内容一次通话各自表述。
比如老习讲的主要是台湾收回中国啊，这个你得背书，你得认账，他主要聊的是台湾问题。但川普对外发布的消息呢，他聊的更多的是我们要进一步向中国要卖大豆，什么芯片暂停1年，他又聊这个，他没有提台湾2个字。所以说这件事儿对于台湾来说，我感觉可能是一个好消息，没提它就是一个好事儿。当然了，有人讲到他可能是向川普施压，让你管好自己亚洲的盟友，就是高市早苗。但我感觉呢，川普不会真的去管高市早苗的，他反而认为原来高市早苗可以当成一个牌啊，那就妥了吧。以后你要再卡脖子芯片的话，我就让高市早苗喊你几句啊，要么就给你部署点导弹。你看，有时候这个习老大呢，他经常干一些让别人得分的事儿，自己呢只是痛快了嘴。最惨的仍然是国内的小粉红，本来准备好 U 型锁要砸车的，现在啊算了，自己啊又当了一次炮灰。好，这5件事和大家分享结束了。我另外一个频道大伟军情局今天会讲到中欧的一些国家发现北约的第5条的共同防御啊，那是个纸老虎，根本就没有启动。俄罗斯的无人机都侵犯了自己的领空了，北约并没有反应，他们做了一个决定，干脆还是得制阻。所以您想听相关内容，欢迎打开小铃铛，关注这2个频道。咱们这2个频道每天都有更新，明天见。